然后其实每天外放视频吵得大家不得安宁，可他每天勤勤恳恳为这个公司付出了太多，直说又不好，怎么办呢？来，南浩谦，送你一副新耳机。嚯，那怎么好意思呢？哎 QCY H3 还小金标呢，不便宜吧？便宜199，随便用啊。那行，谢谢啊。QCY H3 降噪头戴，售价199，不同于购买其他数码产品，在多个平台对比价格的小心翼翼，买它我们可以十分果断。这么大的头戴还带降噪，那稍微好一点的隔音耳罩都得几十块钱呢，买这个送给南浩奇，这波不亏。耳机到手，这外观是有点锁里锁气，类似的结构设计，类似的折叠方式，我能很轻易把它放进索尼 1000X M2 的原装耳机包里。相比索尼，各个可活动的关节都要更加用力才能调节，旋转折叠问题不大，但佩戴时拉伸头梁就不是太舒服了，阻力很大，索尼可以一步到位， H3 就紧了不少，先拉好再戴会更加舒服。手经常碰到的地方有两种质感，磨砂涂层的塑料和软软的蛋白皮，高情商，简单素雅，低情商，节约成本，可以理解。佩戴感受见仁见智，在我看来，首先不重，265克，比这老 1000X M2 轻，左右两边的耳罩很软很厚，但有点黏，戴的时间久了会有紧绷感，头梁上的填充比较多，但弧度不算大，稍微有点顶头。需要适应适应，所有的操作接口指示灯都在右边，什么滑动面板 NFC 都是不存在的，连接切换音量加减全都是实体按键，电源键对应着大拇指，也可以控制播放暂停，顺势向下就是音量加减，无名指对应的是降噪切换，长按是音效切换，了解一次后续盲操都不是问题，只是因为按键太过密集，拿起佩戴的过程中我总能碰到那么一两个，一会儿降噪切换了，一会儿暂停播放了，这个不行啊。和其他的降噪耳机一样，直接用没问题，想要完整的使用体验还得下个 APP， 这个 APP 里功能不多不复杂，主要就设置按钮，设置音效，设置降噪，耳机找不到声音寻找，降噪直接拉到最强，我想静静的时候谁也不能打扰我，这样了吗？哦，降了。这耳机的降噪确实和它的售价挺匹配，属于那种有但不明显，打开后 ANC on， 办公室里的空调空气净化器发出的声音少了很多，但例如人声、隔壁装修声，他是一点办法没有。ANC on。如果旁边有人在对话，想要利用降噪求得一个安静，打开后，环境里的风声、设备声被消减，人声反而显得挺明显。户外的通勤也有类似的情况，远离人声时效果还行，但例如列车报站这类声音，比主流的降噪耳机显得更有穿透力。比起降噪，通透模式让我耳前一亮，除了一层薄薄的底噪，还有类似衣物的摩擦声会被放大，其他和直接用耳朵听感觉接近。 Pass through。 然后这一层，嗯，你还不如直接吃呢。我怀疑哈，它这里面可能放了什么什么中药，可以通肠通便，是吧？有可能有这种，你不是说有功效吗？我也吃饭。你确定是饭？这是药膳。199，这个效果我觉得可以，有种当年刚用上降噪耳机的感觉。我爱说实话，这种降噪效果纯靠降噪是没办法让我专注的，还得把音乐加上。在音乐的加持下，专注的效果就好多了。不过这还得分人，我这耳朵虽不是木耳，但还算能进能退，说直白点，这声音不好听，无论有线无线，主要就是轰头，遇到复杂的编曲那是没有一点层次，全部混在一起，
和索尼的三屏都有，但是低音偏多，有点糊的声音不同。 H3 的声音预想看来就像中低频扭打在一起，不仅糊还有点乱，听着着急。高频站在很远的地方说，你们别打了别打了，有气无力不通透。于是我开始寄希望于音效的调整，上面一栏我的音效一个一个试，虽然取向不同，但对于音质是没有什么改变的。我也试着自己调了均衡器，让人声靠前，听感好一些，但对于音质也没啥帮助。下面一栏这个市场音效可以说是一个能打的也没有啊。这描述里也说了， H3 并不是试用机型，那他放这儿干啥呀？199的耳机，单看降噪还是音质都不好，不过综合起来还不错。开着音乐打开降噪是能让我沉浸的，尤其是听一些编曲简单的流行歌，降低嘈杂的环境声，用音乐打底，看个书，写写稿子，并且它还能支持两个设备的无缝切换，连接好后，哪个设备播放音频，它的声音就会从耳机里发出来。速度有点慢，但也比重新连接快了不少。无线虽好，但有线延迟低啊。以前体验 XM2 的时候就喜欢有线连接电脑剪片子，这样延迟没有了，还有降噪。 H3 应该也行吧，这接口这么全。怎么关机了？惊不惊喜，意不意外，插上线就关机了。虽然长得像索尼，但这怎么是 BOSS 的逻辑啊？降噪有限不可兼得，并且使用 3.5 毫米耳机线连接后，耳机上的 Mac 不能使用，这让我一个 Mac Mini 用户很头痛啊，毕竟它也没有麦克风。意外的是，这 USB 接口不只可以充电，还可以通过 USB 线与电脑连接，一边充电一边使用，耳机上的 Mac 也可以正常工作了。这我就不追求音质了，够用。就是谁说话都像有气泡音。宝贝儿在吗？网恋吗？C 口可以传输声音，还有一个好处，找一根 C to C 的线就可以直接和手机相连，不用转接就可以成为一个有线耳机。要是想纯纯打游戏不用降噪，什么游戏模式都不需要，直接有线。这样用 C 口连接它可以开机吗？不能。不能开机，降噪、通透、音效通通没有，唯独有个好处，这样用的时候电能充进不少，无线使用时电量充沛。包装上有说，满电状态开降噪能用35个小时，按我每天使用的频率，一天也就3-4个小时，一次充满能用1周多，实际很难用到没电再充，平日里随手都能充上电。除了前面说过的，还有一些我想吐槽的。iPapa 里面有个功能叫寻找耳机，起初我以为和我们 Testway PB40 充电宝一样，低功耗蓝牙一直可以处于等待连接状态，只要在蓝牙范围内连接上就可以点击发出声音寻找到充电宝。结果 H3 的寻找它是需要开机的。那你可以开了机再用啊。我都能找到开机了我还找啥？那你就不用了呗，急啥呀，真是。一句话，关机状态下我找不到耳机了，这个功能用不了。再来，耳机里的语音提示是双语并行的状态，降噪切换是 ANC on pass through ANC off， 切换音效就变成中文流行默认摇滚柔和古典，用起来很割裂。这有什么割裂的呀，中文里 mix 一些 English 不也经常可以 look 到吗？最后，耳机自带的耳机线属于 Q 弹偏硬的类型，听整齐效应很大，换成软一点的会少很多。值不值得买？199的定价是我最初选择它的契机，真的用下来算不上失望，
只是需要取舍分明。这个价格区间，音质尚可的有线耳机不少。H3 在这个区间就像是错位竞争，靠降噪争取了一席之地，可这降噪还得搭配音乐播放使用，所以你对音质还有一内内的追求，它都不适合。可我不想说它是一个面面不俱到的电子垃圾，硬件上的遗憾我都能因为它的售价给一个理解万岁。但例如插线降噪不能共存，提示音一会儿中文一会儿英文，寻找耳机不开机没门，这些体验的不舒服和调音的遗憾，还是让我觉得它离六分的将将值得买有点差距。 QCY H3 Testway 主观综合评分 5.75 分。拿回去。怎么了你？哎，咋了？可不可以？你快说呀，急死我了。你可不可以不要外放声音，这样很影响大家工作。哦，好。啊，这么简单？也许你需要一个显示器支架，减少干扰，轻松收纳，按订单生产，每一块木纹都不一样。 Testway 起源系列显示器支架键盘掌托现已上架，南后期重磅推荐。好，节目看完了，那么你觉得这个产品怎么样呢？别忘了在我们视频下方的简介中寻找链接给它打分哦。你要是想支持我们一下呢，别忘了可以去我们的 Testway 值不值得买的淘宝店看一看啊，里面有什么衣服呀、充电头、充电宝啊、车贴呀什么的，说不定有一款是你喜欢的哟。您要是觉得我们的节目做得不错的话呢，别忘了动一动你的小手指给我们点一个超级感谢哟，谢谢。